你的隐私在他们面前暴露无遗，但你却浑然不知。他们可以是侠义之士，惩恶扬善，也可以是世纪大盗，石破天惊。全球5大黑客起底，中国仅有1人上榜。Hello, citizens of the world. We are APT27. Recently, we have noticed that Nancy Pelosi visited Taiwan despite the opposition and warnings of China and Taiwan compatriots. Taiwan has been China's territory since ancient times. In order to oppose the provocation, we will carry out a special cyber operation against Taiwan. The target of the attack includes the Taiwan government and all infrastructure. Let's wait and see. I wish you good luck. 嗨，大家好，这里是厄运酒馆，我是孙二娘。刚才你们看到的呀，就是最近火上中国各大平台热搜的黑客组织 APT27。在短短几天的时间里啊，他们宣布对中国台湾发起了网络特别行动。攻击对象呢，包括中国台湾境内很多目标，其中包括了台铁电视荧幕、地铁、广告牌、7-Eleven 超市和路边看板相继都被黑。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记得点赞、订阅、评论、分享，开启小铃铛哦。随着 APT27 的横空出世，黑客这一充满神秘色彩的名词再一次出现在大家眼前。今天二娘就为大家介绍一下震惊全球的5大黑客。他是一位来自新西兰的程序员，他曾在2010年知名的黑客会议上，利用他独创的2种黑客技术，让自动提款机疯狂吐钞票，后插入特制的 U 盘，通过控制网络并命令机器吐钱。另一种方法呢，则是通过查询信用卡和使用者的历史记录和PIN号码，然后把它们发送给黑客。他的表演啊，让在场所有的同行都看呆了，一时之间声名鹊起。巴纳比杰克原本打算在2013年7月31日开幕的黑客大会上展示一项更为惊人的黑客绝技。蹊跷的是啊，就在这项黑客绝技曝光前夕，杰克突然在美国旧金山神秘死亡了。而杰克想要展示的这个黑客绝技，听上去令人毛骨悚然。他说他已经研究出了一种方法，是在9米之外入侵植入式心脏起搏器等无线医疗装置，并让起搏器释放出足以致人死亡的830伏电压，从而令遥控杀人成为现实。我的妈呀，这要是让他搞出来了，这得是多么危险的一件事啊！杰克声称啊，他已经发现了多家厂商生产的心脏起搏器的安全漏洞，但是由于美国警方拒绝透露杰克死亡的细节，所以他的死引发了各种疯狂的阴谋论。有的人说啊，杰克最新针对医疗设备的遥控杀人技术，不仅会对公众的生活安全构成威胁，也将令生产这些存在漏洞的医疗设备的厂商的名誉和经济利益遭到重创。不排除杰克因此惹火烧身，才招来了杀身之祸。你们觉得呢？来自迈阿密的神童乔纳森·詹姆斯，一个仅仅是为了好玩而入侵 NASA 的16岁少年。美国国防部啊，有一个下属部门叫 DTRA 国防威胁降低局。这个部门的主要作用啊有2个，一个是让美帝的国防部和他的狐朋狗友们可以及时发现一切潜在的威胁，比如大规模杀伤性的武器，还有洗衣粉什么的。2呢，就是帮助美帝的政府消灭这些所谓的威胁。1999年6月29号到30号，16岁的詹姆斯就非法入侵了 DTRA 的网站。他在网站的路由器上安装了一个隐藏的后门，所有经过这个路由器传输的信息啊，在这个后门都能被拦截。于是在2个月的时间内，詹姆斯拦截了超过3300个通讯信息，还搞到了至少19个机构员工的用户和密码。他觉得这还不够刺激，于是他又入侵了13个美国国防部的计算机系统，进入了阿拉巴马州亨茨维尔的马歇尔太空飞行中心，并下载了 NASA 价值170万美元的专用软件。这些软件啊，可是用来控制国际空间站的，不仅具有技术价值，还有极高的战略意义。这回詹姆斯不光挑战了自己呀，更是活生生的凭本事把自己送进了监狱。于是詹姆斯成为了世界上第1个因为黑客行为而被捕的未成年人，最终他被判处6个月监禁。
不过呢，有技术傍身就是好呀。同年，他和 FBI 展开合作，找出了当时横行一时、危害极大的梅丽莎病毒的发布者大卫·史密斯。2000年，他又协助 FBI 找出了艾虫病毒的来源，从而声名大振。2008年5月18日，乔纳森·詹姆斯因为癌症去世。虽然有关他的死因文件从来没有被公布，但他的一位伙伴艾德里安·拉莫声称，詹姆斯呢是用一把手枪结束了自己的生命。你们觉得事实真的是这样的吗？他是唯一一个上榜的华人黑客，也是第一个成功渗透到美国金融系统的黑客。他呀，凭借一己之力瘫痪日本70%的网络。他将5星红旗高高挂在日本的 NHK 网站首页。大家可能不知道 ，NHK 是日本最大的广播电视机构，也是日本唯一的公共广播电视台，就相当于咱们国内的央视。为此，他也被日本永久限制入境。准确地说，郭胜华并不是一个黑客，而是一个红客。他黑掉了无数境外反华网站，轻而易举进入了英美的金融交易系统。他并没有对系统进行任何的破坏，反而在离开前还留下了一个漏洞警告的善意提示。有人把他奉为中国黑客之父，但他实则内心火热，忧国忧民。马云曾多次开出天价薪酬邀请他加入阿里，但均被郭胜华拒绝。他说他的作用不应该仅限于阿里，也不应该在任何一家企业，而是应该放在整个中国网络的安全之上。16岁的他以电脑天才的身份出道，一时间声名大噪。28岁就被评为世界上最年轻的网络安全领域教父级人物。根据美国《时代周刊》曾报道的，匿名者、东方联盟和 Killnet 为世界3大网络安全组织，其中东方联盟就是郭胜华一手创办的。对于郭胜华而言，所有的黑客行为都不是为了利益，而是用以警惕人们网络安全的重要性。他不仅在守护祖国网络安全中发挥了巨大的作用，还多次保护网民的利益，驱逐国外的黑客。在一次演讲中，郭胜华向全世界做出了一个承诺，他说：“只要有我在，就没人敢侵犯中国的网络。”这句话听起来多少觉得有点年少轻狂，但是二娘觉得他确实有这个实力，你们觉得呢？盖里·麦金农本来是英国的一位计算机工程师，在2001年的时候，凭借一己之力黑了美国的部队作战系统和五角大楼的国防系统。他对其中的高级机密文件和数据进行了访问、拷贝和删除。他的这一黑客行为神不知鬼不觉地进行了13个月才被发现。被捕后直接封神，被称为历史上最危险的军事黑客。在这13个月中，他黑进的系统有97处之多，曾经造成2000台美军指挥中心的电脑瘫痪长达24小时之久。之后他还跑到了军方的官网上留下了一句非常嚣张的话：“你们的安保系统就是一坨屎。”随后他还删除了鄂尔海军武器站的武器日志系统，这样做直接导致了美军大西洋舰的整个武器供应系统瘫痪。他做的事儿让美国对他恨得牙痒痒，痒到什么程度呢？陪审团都是美国的联邦大陪审团。不过盖瑞·麦金农是英国人，对于美国人来说，他是一个军事黑客，威胁到了美国的军事安全。但对于英国来说他可就是个人才了。英国自然不会顺顺当当的就把人交给美国。虽然英国一直是美国的小跟班，但是小跟班也有傲娇的时候。所以英国这边采用了一个很普通但是又很有效的策略，那就是拖。英国对美国的诉求一拖再拖。盖里·麦金农的律师团队也不辱使命，他们找到了一个合理的抗辩理由。这个理由就是盖里·麦金农患了阿斯伯格综合症，这种病属于自闭症的一种。患有这种疾病的人一般都具有社交与非语言交际的困难，但是很多患有这种疾病的人智力却超群，常常具备某方面的天赋，而且会伴随有兴趣狭隘和重复特定行为的特点。英国人就利用这个理由，在2012年的时候，官方宣布废除对盖里·麦金农的引渡，这样才保全了盖里·麦金农。现在他仍然在英国境内，至于在干什么，你们猜猜呢？凯文·米特尼克，他曾经是美国最想要抓住的人之一。他干过的事儿精彩到什么地步呢？这么和你们说吧，有2部好莱坞电影，
Takedown 和 Freedom Downtime 都是直接用他的经历做的剧本，人送绰号地狱黑客。高中时代啊，他就把学校的电脑入侵了个遍。为了节省话费开支，米特尼克呢直接入侵了电话中心的系统，从此告别了付费电话。同时他还能够随意监听别人的通讯。当然这些对米特尼克而言啊，都是一些小儿科。黑客之火在他的心底啊已经越烧越旺，地狱黑客才真正的逐渐显露真容。当时的美国呢，已经开始建立社区电脑网络，家庭电脑与企业学校、政府部门相连接，不同的网络门户之间设有密码封锁。这个时候米特尼克才多少岁？他才15岁而已，他就开始疯狂去找各种后门和漏洞。经过一段时间的探索，他真的就进入了号称美国安全级别最高的北美防空系统指挥部的后台。他还调阅了美国千辛万苦收集到的前苏联的核弹数据。他把美国的核弹部署地点看了个遍，胡乱修改了一通后就撤了，他没有留下一丝痕迹。这个事情啊，对当时的美国军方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丑闻，当时也成了黑客历史上的经典之作。这个对于米特尼克来说啊，不过是他人生当中第一个开胃菜而已。米特尼克吃了这个开胃菜之后啊，安分了一段时间。说他安分，并不是说他什么都没做，只是他做的事情阵仗没那么大了而已，因为他觉得没意思。虽然他安分了，但是安全机构对他的追捕却一直在秘密中进行。那么他是怎么被发现的呢？安分了一段时间的米特尼克啊，觉得特别的无聊，所有的一切都平平无奇，人生过得极度平常，所以他准备拿 FBI 练练手。不过在进入 FBI 系统后，他才发现他的很多资料都已经记录在案，看样子是要对他准备实施逮捕了。这个必须要自保呀，于是他开始了自救计划。他成功的破解了 FBI 中央电脑系统的密码，然后呢，每天跟进关于自己案情进展报告，跟进了很长一段时间。他觉得 FBI 的工作效率实在是太低了，简直把他看得着急，干脆让他自己动手了。然后呢，他就把几个负责他案子特工的资料啊，全部改成了跟他一样的罪犯。这个东西啊，伤害不高，侮辱性极强。不过他也是因为这些恶作剧，才让他露出了马脚。原来啊，当时 FBI 已经部署了最新的电脑网络信息跟踪设备，在新科技的帮助下 ，FBI 才终于找到了米特尼克，一雪前耻。他呢，也成为了历史上第一个被 FBI 抓到的黑客。由于他洗刷了警方的面子，所以警方为了尽可能久地拘留他，就夸大他的罪行，声称啊，他对入侵过的企业及社会造成了上亿美元的损失。在没有接受过正式审判的情况下，米特尼克被判了4年监禁和3年的监外观察，而且还不允许他假释。可以说，如果他不是自己忍不住开小玩笑的话，也许到今天人们都不知道有这么一个人存在。国外很多网友说他是当之无愧的全球顶尖黑客之一，你们怎么看呢？黑客组织啊，一直以来给人们的印象都是神秘的，由于他们做的事情呢太过惊悚，所以很多人对黑客的印象都是极其负面的。不过他们之中也有为国为民的正道之光，比如我国的郭胜华。不知道今天举出来的这5大黑客有没有你熟悉的名字呢？好了，今天的酒馆要打烊了，有空记得常来看看二娘哦。